你看这个鸬鹚在捕鱼，它怎么捕鱼呢？它先张开翅膀，把这个水面呢，把太阳光遮住，这样的话鱼呢就到它的身巴底下了。鱼以为是树或者是阴凉的地方过来了，然后它再捕鱼。真是个聪明的家伙，但是天太热了，也一无所获。这是 Bridgewater 当中的一个小湖。